在艰苦的训练中慰问演出是鼓舞军人士气的福利，但不是每个国家都有这么好的家庭条件。像俄罗斯就是他们传统的歌舞表演，美国会邀请他们的镇国的之宝，而韩国往往是各种女团美女的劲歌热舞，像少女时代等一种热气女团都在部队慰问表演过。他甚至多次受邀去青瓦台，成为韩国总统的座上宾，但另一方面也和韩国女团与军队的亲密关系分不开。鸟叔回忆起当时在部队的所见所闻，这样评价少女时代，他们是军人的另一种信仰。在韩国，女团劳军是一种奇异的现象，万人科女团的画风让人感到韩国军队文娱生活真的是太另类了。在今天的韩国，能够在部队演出，对于很多女团成员来说就像是一个热门的被认证，只有为大韩民国军队表演过的艺术家才能自豪地宣布自己是国家女子团体。而邀请娱乐明星到部队演出，正是因为部队的文艺兵取消了，所以只能搬外援，从民间请艺人，也不知这种思路有没有受阻韩美军曾经的劳军制度影响。在韩国，很多参过军的男人们都和征兵部门搞过各种斗智斗勇运动，有些人根本不想当兵，就想出了逃避服兵役的招数，他们会自我伤害或暴饮暴食，饿成弱鸡或肥到走不动路，加上各种纹身，更有甚者使自己改变性别来逃避兵役，可谓十八般武艺样样用上。由于韩国严格的征兵制度，除了一些国家获得重大荣誉的情况，比如奥运冠军，是不可能免除兵役的。对于那些少年起家在娱乐圈赚了大钱的艺人来说，被迫终止王者生涯去军队为国家打拼是一件大事。韩国文艺兵制度的初衷是，韩国国防部为了提振官兵士气，派出由艺术家组成的文艺兵进行表演。韩国国防部主办的各种文艺活动，对于压抑的军旅生活来说，文艺兵的训练相对不那么无情，也吸引了不少明星和财阀富二代。2013年，七名艺人在文工团服役期间，因为违反军纪的丑闻，韩国军方一怒之下全面取消了文工团制度，未来的士兵只能从最普通的士兵中服役，所以现在只有韩国明星，尤其是女偶像团体可以直接在部队演出。毫不夸张地说，无论什么样的女团去部队，都是能让万千男人瞬间失控的大场面。性感的韩国女团 TWICE 部队演出时，出现了许多士兵无法控制自己当场泪流满面的疯狂一幕，这种看到异性就喜极而泣的场景，也充分说明了军旅生活的艰辛。但很多韩国电视剧美化在部队的经历，比如在《太阳的后裔》堪比最佳招募广告中，宏大的国际维和部队背景，细腻感人的爱情故事，一扫当初的婆婆韩剧风格，焕发出天地恢宏的气势。然而，真正的韩国军队生活与 Dramatic 相差甚远。韩国军营向演艺人员开放，显然与韩国国防部的思路有关。他们曾经把艺人参军当作最好的征兵广告，不排除用娱乐化的思维来包装军队。现在他们也决心遵循西方的劳工惯例，并不拒绝让他们性感的小马达成为军队的助推器。真的是整个国家都在标榜他们的 K-POP 韩国事业。